大家好，我是彬彬。上一期我们讲了如何教狗狗关冰箱，这期来说说如何让狗狗叼着东西的同时关冰箱。可能很多狗狗一开始不习惯，你给它一个东西，它要么就不关门了，要么就把东西吐了再关门。所以我们一开始要持续的练习几次关门。当它非常熟练的时候，在途中突然把玩具给它，同时说关门，关门，做不对就多尝试几次。关门，好，来。如果他做对了，立马奖励。最后先给他玩具，再让他叼着玩具去关门。可乐去关门。好，来。学会之后，再让他从冰箱里拿出一个东西并关门。关门。好，来。那么肯定有人会说，我们家冰箱门不是玻璃的，怕它扒拉坏。如何让他学会用嘴关门呢？我们可以先拿纸板碰一下他鼻子，就给奖励。碰的同时要加入口令，比如顶。多次之后，把纸板放在他鼻子前面说顶。如果他碰一下，就立刻标记行为并奖励。之后同样把纸板贴到冰箱门上，后面就不啰嗦了，和前面用爪子关门的方法一样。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期我们讲如何教狗狗使用踏板垃圾桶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。我是彬彬，拜拜。